这是什么？顾杰行车记录仪里的东西。这个不违法吗？你法治观念可真强。也是，您为了除掉他，才不管是不是犯法。是他为了除掉我，才不在意犯不犯法。不管他犯不犯法，我们都不应该把人家行车记录仪里车是律所买的，配给他的。他现在是新的执行合伙人，所以我把我的车跟他换了，这不违法。而且行车记录仪也是律所的财产。对啊，有一件事情我一直想知道，为什么您的车会比他的车好啊？他可是律所的老人，而且还是创始合伙人。就因为他是创始合伙人，所以他的车买在先，所以是旧款。我是后买的，是新款，这有什么问题吗？根据 GPS 的行车轨迹来看，顾杰的车从会场离开之后，去了中海花园。15分钟之后离开，回了自己的家。此前包括此后，他的车曾多次出现在中海花园。这是会场当时的照片和视频。有没有他们离开会场上车以后的视频？恰巧没有，全是会场的视频。这个是当时参加会议的人员名单，全部吗？全部。被邀请的嘉宾、工作人员以及志愿者。您可以确定那天在会场所有的人都在这张名单上吗？有没有可能，比如说，有人他临时带了一个朋友过来？我认为我们需要找的人就在这张名单上。为什么？直觉。您是想要我找到这个人？您认为这个人他住在中海花园，而且跟顾杰原本就认识？没错。那您为什么不去问顾杰老师的司机啊？让他直接在这些照片里辨认一下不就好了？顾杰的司机跟他是亲属关系。那您可以让封主任去辨认啊。他喝多了，而且断片了。有人在他喝的水里面放了东西。他在会场的时候总应该是清醒的吧？他跟顾杰老师一起上的车，而那个女孩当时就在车上，他能不知道她是谁吗？一个会议那么多人，请问谁能一下记得住所有的人？我可以呀，只要我见过，我就可以记住他。更何况我还跟他说过话，而且还跟他在同一辆车上。那只能说明你的记忆力超群，过目不忘，但是常人很难做到。如果说这个人有脸盲症，就更加困难。您的意思是封主任他有脸盲症啊？还是说他就是想让你把这个人找出来？你是想说找到这个女孩，我是受了封印的指使吗？那请问封印为什么要指使我这么做呢？我知道您和封主任跟顾杰老师有些矛盾，所以你怀疑我是想找到这个女孩，让她改口，然后给她一笔钱，让她调转枪口给顾杰致命一击。我当然知道您不会这么做，但是我不确定封主任会不会。封印肯定不会。您为什么就认定他不会？你为什么认定他一定会呢？在我做交换生的时候，我说的是我们学校以前发生的一件事情。我们学校有个老师，他骚扰了一个女学生。那个被骚扰的女生后来难以忍受，就跟她的闺蜜吐槽了这件事情，于是她的闺蜜就曝光了这个老师。最后，这个老师的大弟子他找到了那个被骚扰的女生，给了她一大笔封口费，女生就改口了，而那个闺蜜就成了被告。而你就是那个闺蜜。陆漫漫那个账号已经永远关闭了。我还知道那个女生的名字叫林小玲。您什么时候知道的？我早就知道。那你为什么不说？跟谁说？我是说，您知道了，您为什么不跟我说您知道？你这是倒打一耙。难道你忘了你当初在我办公室是怎么跟我说的了吗？我没有学历，没有什么学历，硕士学历还是博士学历？本科。
本科都没有。我上过法学院，只不过是在最后1年实习的时候出了一些事情。什么事情？我不想说。想起来了吧？是你自己说你不想说。是我说的，我不想说。是啊，你自己说你不想说，难道我还要追着你问？你不想说的那件事情我是知道的，是因为你多管闲事，然后被反咬一口，导致自己连学位都没有拿到，所以后来丢盔弃甲回到国内，一个人把自己关到屋子里，打了1年多的游戏，然后又心灰意冷的去卖了咖啡，认为大部分精英都是衣冠禽兽，认为大部分律师都是见钱眼开，再然后你就来了律所，准备行侠仗义，大杀四方。麦飞告诉你的，是不是 ？No， 您认识林小玲？我不认识。那您是怎么知道的？虽然我非常讨厌循规蹈矩，但是我也总不会从大街上捡一个人来给我当助理吧？我总要知道他有没有犯罪前科，是不是对方的卧底。我对客户负责，我也要对律所负责。所以你就调查了我？谈不上。黛西，我们既然把话说到这儿，我正好要问问你。你说那个教授对林小玲进行性骚扰，你又不在现场，你仅仅凭林小玲的一面之词。我跟林小玲，我们从幼儿园就认识，我们当了一路的同学，我相信她说的所有的话。那么我跟封印也不是昨天才认识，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我就跟他在一起，我相信他，所以我认定这件事情他一定是被陷害的。那人家女孩为什么要好端端的陷害他？动机是什么呢？这就是我找你来的原因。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很蹊跷吗？按道理说，疑罪从无，这所有的一切的消息，都是来自顾杰，其他人一概不知。而封印如果不接受他的前提条件，那么就要被诉诸法律。所以呢，大家就莫名其妙的搞了一个投票，封印也就这么莫名其妙的下台了。所以你就认为这一切都是顾杰老师搞的鬼？当然，否则顾杰为什么坚持不告诉大家，那女孩是谁？她叫什么？她是干什么的？她的联络方式，她的家庭地址。如果我是他，我也会这么做。这是为了保护受害者的隐私，就像当年，我为了保护林小玲，不管我后来再怎么被动，我都没有说出她的名字。这件事情跟封印的事情完全不一样。你是为了保护你的同学，不愿说出受害者的名字，而封印这件事情，有没有受害者，到底有没有受害者，这个人都不一定。我们当然知道，肯定有这个人，包括封印，他也知道，他都已经去了人家女孩家了。我说了，他是被陷害的，他喝多了，他断片了。那他为什么要去人家女孩家？你这个逻辑好搞笑啊！比如说现在，这是我家，你在我家里，如果说我在你喝的水里下了东西，难道说不管发生了什么，最终的结果都由你自己来承担吗？行了，您别说了，我知道无论怎么说，您都会说是顾杰把封印给拉过去的，因为顾杰他就是封印下课这件事情的发起者和获利者。没错，所以我必须找到这个人。如果这个人存在的话，如果你找到了这个女生，那个女生跟你说封印确实做了，你怎么办？那就请给我证据。如果她拿不出证据呢？那就是诬陷。这种事情本来就很难拿出证据的。如果你不想干，你就明说，不用在这儿推三阻四。确实不大想给人家当枪使。你说什么？当枪使？好，我懂了。良禽择木而栖。顾杰是不是承诺你可以选一个新的老师？他是这么跟我说过，但是我拒绝了。为什么拒绝呢？您希望我接受？你是想让我亲口说出我希望你接受吧？这样你就不用有内疚感和负罪感了吧？你居然认为我是这种人啊？那你是哪种人？我只不过想让你去搞清楚这个女孩到底是谁。你在这绕一圈子，我只能理解为你不想做。我确实是不想做，但是我不想做的原因绝对不是你想的那么的狭隘。那你说一个不狭隘的，我听听。作为一个女性受害者，你让她找出证据证明自己被一个男人骚扰过，更何况她是面对一个像您这样的有丰富法律经验和司法实践的优秀的律师，这真的太难了。稍有不慎的话，就会被套进去的。我为什么要套他？
给我出去！别生气，我一点都没生气。我这是在跟您探讨啊。不需要探讨，我自己可以解决。时间不早了，出去。